完了，他们也玩扑克牌的，捡红点的捡红啊，我来棒流几个啊，我先来照啊，谁就到学校的厕所里去啊，那厕所整条的嘛，那不要讲味道，那没有关系啊，那个都不重要，那个电灯就5直光了。以前我们养鸡那种嘛，怕鸡被冻死嘛，昏暗5直光一可能一点点，大家上厕所，可能还风吹着会摇摆一下。上厕所，这个镜头不能看，小妹面前声音好大哦。面前到他胸口这边啊，有那个窗户，可是小了一半，有人在看你，你就是有第六感；然后有人在看你，你就是讲不出来，就算在你背后看你，都会觉得很奇怪。总觉得有人看，他就找一找，一抬头啊，在这个窗户这边啊，一个人的头啊很大，头发还中分，你知道吗？有点像古时候，可是抓到窗户旁边跟他笑。但是哎呀。他一想，是不是附近是不是有傻傻的人啊？是不是智能不足啊？跑来偷看人家小妹，你看啥？我有来惊姐，哼，还骂了一下就走掉。哇，又惊起来了，对，回去了。第二天，他回到他宿舍，下了班，在里面洗一个澡，门就反锁嘛，咔嚓一锁起来。洗完澡出来的时候，哎呦，